宣誓儀式即將開始，現恭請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林鄭月娥女士進場，請各位起立。请行政长官、建政副局长及政治助理宣誓。现在请环境局副局长、带领局副局长及政治助理宣誓，请举起右手宣誓。我谨此宣誓。我谨此宣誓。本人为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环境局副局长。本人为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保安局副局长，定当拥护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基本法，定当拥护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基本法，效忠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效忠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尽忠职守，尽忠职守，遵守法律，遵守法律，廉洁奉公，廉洁奉公，为香港特别行政区服务，为香港特别行政区服务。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副局长及政治助理宣誓仪式完成。多謝各位。